Hello，大家好，我是蜡笔繁星。今天呢，一线软件给大家推荐一款手机号码提取工具。它的主要特点就是快速，告别了人工一个一个号码进行一个提取的功能了。另外一个呢，就是特点就是去除重复的数据，也就是说去重项。也就是说，在这内容区中，如果有重复的数据的话，它只提取其中的一个号码到结果区来。好，我们来演示一下这个软件的具体的操作步骤。首先呢，我们在这里输入一线软件，好，我们点击它，然后我们输入手机号码，好，我们就找到了这个手机快速提取手机号码的这个工具。那它主要的介绍摘要就是说，快速从文本中批量提取手机号码，并去除重复的电话号码。好，我们找到它的下载链接，我们复制它。复制它之后呢，我们在这里粘贴。粘贴完之后，我们直接就可以进行下载了。因为我本地已经下载好了，所以我就再不给大家进行操作了。好，我们把它点击右键，然后呢解压到当前文件夹。解压完之后呢，我们双击打开它。这个软件呢，还没有到1兆，这是我个人编写的。另外的话，它是免安装的，我们可以双击直接就可以用了。好，它这边有说分成内容区跟结果区。那内容区的话，就是说你要将你要提取的这个电话号码的文本直接粘贴到这里来就可以了。好，我们来试一下吧。19959910365，199段的是去年电信刚出来的新的电话号码段。好，我们来做一个测试吧。好，我们就用这个3个号码，那它在提取的结果应该就是2个，它会把这个重复的提取掉1个，对不对？好，我们点击去重提取 ，OK， 是不是2个，对不对？好，提取完之后呢，那你肯定是想把它复制出来了，对不对？那我们复制这个，然后复制完之后呢，你可以把它保存到你自己要的那个记事本里面去，然后直接粘贴一下就可以了，对不对？好，粘贴完复制完之后，你可以清空一下，清空之后你可以重新再进行操作。好，我这边模拟了一个电话号码的那个，包有座机跟手机号码的。那这个手机号码如果有雷同的话，纯属巧合哈，我只是模拟了一下。然后我们复制它，好，复制完之后呢，我们点击这边右键，然后呢粘贴，粘贴完之后我们点击去重提取，然后它直接就提取了。按实际的模拟操作的话，我个人是最快的话，6万多条数据大概不用30秒左右就可以提取出完吧。好，那也是按这样操作，一键复制一下，然后你清空之后，然后还是可以照样再做相应的操作。那比如你现在把它保存到这个别的那个记事本或其他的地方，然后你也可以在 Excel 里面进行直接复制。那比如说我们把它复制一下，好，复制过来，我们清空完了，对不对？清空完之后，我们直接点击去重提取就可以了。然后提取完之后就可以使用了，对不对？OK，我在这里演示就到这里了吧。但是呢，我这边也要给大家解惑一下，就是为什么360这个软件很奇葩，就是报我这个手机号码提取工具是说有异常。但是呢，我在这里给大家实际证明一下，这个是一个软件，叫做数据包的一个走动的一个软件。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做一个，就是将本地的这个电话号码，就是这个手机号码推送到第三方的平台，也就是说后台有植入木马嘛，对，大概的这个意思就是这样子的。那我们来试一下吧，我们已经清空一下。好，我们来试一下从 Word 里面直接提取这些手机号码，好吧？那我们来演示一下，我来打开这个数据的数据包。那如果我这边点击去重提取的话，如果这边有在数据包有在发送或者接收的话，说明就是这个软件后台有植入木马，对不对？好，我们点击去重提取。哦，
我这一个软件是要激活的，那试用的话就是只有3次，如果超过的话需要购买激活码，所以说一个是58块钱哦。如果你关注了我这个公众号，然后并且分享出去的话，截图给我，只要8块钱一个就可以了，好吧？好，我在这里的话就给大家测一下。好，我重新粘贴进来，然后我点击去重提取，你看这边数据包没有在走动吧？为了印证这个，我们来再做一个操作吧，好吧？那这个是一个我分享的一个在线那个附无损数据下载的那个Music 软件，就是音乐分享软件。好，我们在这里我们打开它之后呢，我们把这个软件再进行追踪，看一下它数据到底有没有在走动。它在哪里呢？在这里对不对？我们双击它。好，我们来听一下看一下。那如果我一点它，应该数据就有在走动，对不对？你看它有在接收，对不对？你看这些数据说明就有在走，这是接收，这是发送嘛，对不对？说明它这是有在走动的。所以说，在这个软件我还是能保证绝对的安全可靠，而且只在本地上，运行，不会把这些你的宝贵的数据推送到第三方的平台或者是后台别的其他的地方，好吧？这个是绝对可以保证的。好了，我们今天大概的内容解说就到这里。如果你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评论区给我留言。好，谢谢大家观看，再见。